Hello，大家好。前面说了各种翡翠题材的寓意啊，这其中呢不乏有一些寓意是来自于谐音了。那么今天正好有空，就来罗列一下寓意带有谐音的一些翡翠题材吧。首先最常见的那自然就是葫芦了，它的谐音呢不言而喻，也就是福禄。因为越饱满会给人的感觉福气越足的样子，而且本身用料啊也就越多嘛，所以说不管从寓意上还是价值上来说啊，都是越饱满越好了。一般规格适中的料啊，它的这个厚重程度超过6就可以了。另外呢，像观音类型的挂件，你们肯定也都见过的，它的谐音啊是观音。那么观音呢，只是个名词而已，能有啥寓意呢？这个就要追溯到古代了。那个时候做官呢是要受封官印的嘛，所以说官印呢也就是仕途顺利，能够做官的一个意思了。这个呢其实也就是南戴观音的一种由来了。另外还有这样的也是比较多见的雕刻呢，是佛手，因为佛和福是谐音嘛，所以说呢它也是有福气的意思了。而生肖类的呢，像这种的鸡排，它也是有谐音的。当然了，可能不是你们想象中的那种炸鸡排了，它呢一般雕刻的都是正在鸣叫的公鸡。这个其中啊，公和公是谐音，鸣和鸣是谐音，所以说啊，这个也就是有公鸣的意思了。还有一种雕刻题材是这样的，再一看呢，就是脚上爬了个蜘蛛，好像呢还挺瘆得慌的。那么它的谐音是什么呢？其实呢也很简单，脚呢就是足的意思嘛，蜘蛛的蜘谐音是知，所以说啊就是知足常乐的意思了。然后呢，这种的雕刻的是一颗莲蓬，因为莲蓬里面是有莲子的嘛，所以说谐音啊就是莲生贵子了。寓意呢是好的，但是生太多还是连着生的那种，估计压力就有点大了。至于金鱼呢，就不用多说了，咱们之前也说过的，鱼呢和鱼是谐音，就是年年有余的意思了。如意呢就更不用说了，连谐音都不是，名字本身呢就是最好的寓意了。树叶呢也不用说，叶和叶是谐音，大叶有成的意思了。竹节呢也好理解，节节高升的含义。还有这种最近才出的新题材也很好理解，就是心心相印的意思嘛。另外这种呢也比较有意思，雕刻的是一只蝙蝠，还有一枚铜钱。其中的蝙蝠的福和福是谐音，钱呢和钱是谐音，所以说就是福在眼前的意思了。我记得以前还有一个偏冷门的题材，雕刻的是一个骑着马的猴子，想象一下是不是有那种电影那个星球崛起的即视感呢？其实呢也不是那个意思了，那个是马上封侯的意思。关于翡翠众多带有谐音的题材啊，其实还有很多了，远不止我说的这些了。所以说大家呢也可以在视频下方评论区留言补充一下了。观谷珠宝成立于广东，拥有国家注册商标，从事翡翠行业10余年来，坚持从缅甸矿区采购性价比最高的翡翠原石，聘请知名的翡翠雕刻大师精雕细琢，支持私人定制服务，为大家提供可以传世收藏的艺术品。观谷珠宝客户遍布海内外，特别是在华人较集中的美国、加拿大、新加坡、港澳台等地区有很高的声誉，每天都有很多新老客户结缘观谷。以往都认为翡翠价格过高，那是您不了解翡翠。关注我的微信7887-2456，学习更多翡翠知识，判断翡翠的价值，打破传统珠宝行业虚高暴利。买翡翠找观谷，微信7887-2456。观谷珠宝向您承诺全场保证翡翠 A 货，送国检证书支持全国复检，可以淘宝交易，假一赔10，鉴赏期内不满意可以无理由退换。同等翡翠所售价格低于实体店的3折，可以随便对比。微信7887-2456。